目前大概就是助除性的疗法，比如他呼吸困难啊、缺氧嘛，所以给他氧气用啊，在不行的时候就只好插管，用上呼吸器。真的还不行，那就只好用叶克膜了。目前这个疗法大概跟我们以前 SARS 的时候一样，我们的 SARS 病人因为控制的还好，病人的人数并不是像现在中国，所以在那样状况，他现在唯一的办法就只好隔离。那在武汉肺炎爆发不久，其实大陆这边就有在询问说，他们需要一个不受感染隔离，可以聆听到病患呼吸症状的一个装置。因为现在在隔离的状况，其实我们没有办法做听诊的这个动作了。如果有听诊的这个介入的话，那我们可以从远端知道病患的这个呼吸的这个情形，那补足本来急重症里面很重要，医师要听诊的这个部分。科技部很多的协助，我们目前已经是一个公司化的一个新创，透过医疗跟电子科技的新创团队叫玉信医疗。透过现在的电子科技，可以把声音粘贴在肺部，针对这些呼吸道的症状，无论是哮喘、痰音，能够完整的记录，那传到远端，那跨越这个时间，知道远端的问题，也知道过去的这个声音，甚至辅以 AI 辨识，能够知道时序上面发生了哪些异常的这些呼吸声音。在呼吸的政策上面，我们碰到很多的局限那医师整天带着听诊器，但是并没有办法聆听到病患的声音，而且这些声音的部分其实也并不客观的被记录下来，每个医护人员他的判断也都不一样。所以我们希望有一个可以视觉化、可以连续记录，来告诉我们现在病患呼吸的状况。像我们是听诊器，大概至少需要聆听肺部4个位置，左上、左下、右上、右下这样的一个位置，在远端就可以直接操作这一台手机跟这个整个听诊器，知道这个各个位置的呼吸声音。这些东西就变成了，它就有它的角色在。因为进去我们不会带听诊器进去，你不可能到时候去听，然后暴露自己在危险线底下。因为保护自己是第一重要，你要先自救才能救人嘛。